嗨，我是于哥。你看过沙丘的弧线，但你可能没想过，每一粒沙子到底承受着多大的力。这项看似天方夜谭的工作，研究团队用实验、数值模拟和 AI 把它做出来了。先说数字，别偷懒，这些是关键。在实验室的水下小沙丘里，单座沙丘大约有10万颗沙粒，颗粒直径约0.2毫米。要在每颗沙子上装加速度计，别开玩笑了。在陆地沙漠中的沙丘，颗粒数可达10的15次方级别；火星表面的沙丘估算到10的17次方级别，尺度也差得惊人。水下实验室沙丘可只有约10厘米，几分钟就完成一次位移；地球沙漠的则可达约100米，常常以年为单位缓慢移动。火星上的沙丘能到1公里，移动周期可能以1000年计。尽管时间和鱼度差异巨大，底层动力学竟然高度相似。这正是研究能推广的关键。他们的套路是实验加高保真模拟加 AI。先在实验室用水流制造可控的 bar chain， 也就是月牙形沙丘，用高速抗氧剂捕捉表面形态和运动，同时用3维高分辨率数值模拟复刻同样的沙丘演化。模拟能看出每颗沙子的受力与运动轨迹，生成受力地图，把真实照片和对应的受力地图批对，喂给卷积神经网络 CNN。CNN 广泛应用于计算机视觉、面部识别、医学分析和其他检测和分类探物。CNN 学到的不是某张特例图，而是形态与力之间的普遍映射关系，因此可以从单张图像预测出粒子的受力分布，甚至能对没见过的新形态做出合理推断。他们还把 CNN 的预测结果和模里的真实受力分布逐点对比，检查时间序列和空间分布是否一致，结果显示吻合度很高。很多工程和环境问题都与颗粒移动有关，河道淤积、海岸侵蚀、港口淤沙、工业颗粒流，甚至行星表面风力使的反推。想用传统方法测这些受力，要么昂贵到离谱，要么根本做不到。现在拍张图 ，AI 给出受力场，我们就能更好预测沙堆如何演化和迁移，提前布置防护或优化设计。研究团队还强调方法的普适性，只要目标是能从图像看见的颗粒系统，并且存在能真实再现门态聊 behavior 的模拟，这套照片模拟 AI 的流程就能搬过去。冰晶、盐粒、合成微粒都行。对火星的意义尤其诱人，利用广泛可得的卫星或漫游车影像，推断过去风力强度和未来沙丘演化，填补现场传感器无法覆盖的空白。说得更直接点，这是把看得见的表面形态变成看不见力学的翻译器。实验室的10万颗沙子和沙漠里的1000万亿颗，本质上在同一条物理语言之下说话。AI 和模拟只是帮我们从表象读出他们在说什么。未来可能的发展包括实时监测沙滩和港口淤积，以及把方法推广到工业生产线的颗粒流优化。这不是空谈，是可立刻部署的工具链。科学不仅是解释现象，更是把难以测量的量变成可观察、可预测、可操控的大数。这个研究把每一粒沙子的受力从不可能的梦变成了可操作的现实。欢迎讨论科学内容，我们下期见。